大家好，我叫雷鋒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房屋署嘅租金援助計劃。喺呢度，我會講下一人家庭去到三人家庭，每月家庭總收入限額及所要求嘅租金收入比例。未開始講之前，請大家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最緊要幫忙撳埋免費訂閱嘅鐘仔，呢啲就係對我繼續製作影片最大嘅支持。多謝大家。房屋署設有租金援助計劃，透過寬減租金援助暫時有經濟困難的公屋租戶，合資格申請人可獲減1/4或一半租金。由2016年9月1日起，減租之年期由1年延長至2年。申請人必須符合下列資格，方可獲得租金援助。家庭總收入符合以下任何一種情況：非長者家庭可獲減一半租金；一家庭總收入低於公屋入息限額50%，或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25%，或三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同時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5%。非長者家庭，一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1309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或條件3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一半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每月入息要低於6545元，13090乘50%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萬元，1萬乘25%等於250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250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條件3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同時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5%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6545元至9163元之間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總收入9000元，9000乘15%等於1350。那麼若租金又同時多於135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非長者家庭，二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2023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或條件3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一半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每月入息要低於10115元，20230乘50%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6000元，16000乘25%等於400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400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條件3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同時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5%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10115元至14161元之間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總收入14000元，14000乘15%等於2100。那麼若租金又同時多於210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非長者家庭，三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2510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或條件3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一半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每月入息要低於12550元，25100乘50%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9000元，19000乘25%等於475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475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條件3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同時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5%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12550元至17570元之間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總收入17000元，17000乘15%等於2550。
那麼若租金又同時多於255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長者家庭可獲減一半租金。長者家庭總收入低於公屋入息限額70%，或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。長者家庭指所有家庭成員年滿60歲或以上。要注意的是，長者生活津貼不需要計算為入息。長者戶係沒有1/4的減租。長者家庭，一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1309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一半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每月入息要低於9163元，13090乘70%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萬元，1萬乘18.5%等於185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1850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長者家庭，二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2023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一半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每月入息要低於14161元，20230乘70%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5000元，15000乘18.5%等於2775。那麼若租金多於2775元，就符合減一半租金的要求。非長者家庭可獲減1/4租金。家庭總收入低於公屋入息限額70%，但不低於50%，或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，但不超過25%。非長者家庭，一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1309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1/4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6545元至9163元之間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，但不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萬元，1萬乘18.5%等於1850。1萬乘25%等於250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1850元，又少於2500，就符合減1/4租金的要求。非長者家庭，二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2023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1/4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10115元至14161元之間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，但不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5000元，15000乘18.5%等於2775。15000乘25%等於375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2775元，又少於3750，就符合減1/4租金的要求。非長者家庭，三人家庭每月公共租住房屋入息限額25100元，符合條件1或條件2，任何一樣就可申請1/4租金減免。條件1，家庭總收入介乎公屋入息限額50%至70%之間，即係家庭總收入要在12550元至17570元之間。條件2，租金與入息比例超過18.5%，但不超過25%。舉個例，假設每月家庭收入19000元，19000乘18.5%等於3515。19000乘25%等於4750。那麼若租金多於3515元，又少於4750，就符合減1/4租金的要求。
要注意嘅事情：戶主及家庭成員並無擁有任何香港住宅物業，現居單位的面積不超過其家庭人數的最高編配標準。戶主及家庭成員沒有領取包括租金津貼在內的綜合社會保障援助金。居住於新大廈類別的住戶，例如和諧式大廈及1992年或以後落成的樓宇，必須入住單位滿2年後方可申請租金援助。然而，受重建影響的租戶則不受此限制。居於新大廈類別的非長者租援計劃受助人，如在連續4年接受租金援助後仍需援助，須在有合適單位時遷至同區租金較廉宜的單位。至於居於新大廈類別的長者和家有殘疾成員，居於舊大廈類別寬敞戶除外的租援計劃受助人，可獲豁免在連續4年接受租援後搬遷至租金較廉宜的單位。如欲申請租金援助，可在屋邨辦事處索取申請表格，填妥後連同所需文件，交回所屬屋邨辦事處辦理。如有其他問題，想詳細了解，可致電房屋處熱線27122712，或到居所附近的屋邨辦事處查詢。我今日嘅分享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